上海又在下雨。我想吃炸猪排了，等一下我们去炸猪排店炸一块。这是我的猪排。我到里边吃就行了，里边有位子的哈。啊，小朋友的啊，小朋友要那个小点辣椒油，小朋友的小点辣椒油啊，那个不是我的，你的就在里，我的在这儿的。八宝出来这边买，要吃我来这边看。这个是我的，馋了半天。啊，自己啊。云南路特色小吃八宝炸猪排，外脆里嫩，地道的上海味道。云南路特色小吃八宝，我在里边吃，里面有位子的哈。地道的上海味道。这个是醋吗？猪排的专用调料啊，专用调料呀。我到里边吃，里边正好今天有位子。放这里吧，今天正好下雨，外面雨哗啦啦的下，所以这里边还有位子。平时估计这都没位子。大家好，我是莹莹啊，我是后介绍的，因为外面下雨，我这个东西不方便拿出来。猪排炸好了，我才给大家见面。这一份呢是12块钱，这么一个大猪排12啊，刚炸出来的，放了点调料，我感觉到很脆了。外面非常非常的脆，看这猪排，外面粉裹的不多，每一粒粉都是酥脆的，中间的肉挺厚的，真材实料的猪排，这是很好吃的。放了酱汁也不影响这个猪排的脆，我又放了点酱汁。我觉得放酱汁会有味道，酱汁里面有醋，我是肯定的。还有什么呢？没吃出来，我叫没吃明白。一吃肉又想起酒了，但是今天没带。下雨天，赶路赶得匆忙。我经常从这边走路时路过，每次路过这个人哈都好多呀，特别是大人带着小朋友的哈，特别多。排着队，但我没买过，这是我第一次吃。挺实惠的，特别是在这种路段还能这么真材实料。我已经满足了，喝点矿泉水啊，没有酒。一场大雨给我浇过来。哎，我这矿泉水是冰的，冰出来化了，你看里面还是白的，冰冰凉。它这个酱汁哈，好吃。就是你吃猪排的时候，因为它是油炸的东西，你可能会觉得嘴有点干。你放了这个调料之后，放了这个酱汁之后，就不觉得干了。
角也香。我再来点酱汁，我这酱汁好吃。这是纯正的猪排啊，这还有一丁点小骨头。几倍那个骨头。别说骨头上的肉还好吃呢，活肉。我看到有一些面碗，有凉面，哎，你看这有凉面啊，凉面、拌面，还有汤面，还有水饺，都是一些小吃。估计价格也不贵吧。一会儿我帮你们看看啊。还有面条呀，也啊。菜单在哪儿啊？我怎么没看到菜单呢？门外呀。啊，这边是厨房，因为面积小，这有个2平米的位置吧，还能坐下来。然后楼上有位置，楼上吃面什么的。收银台在门口，在门外的位置，因为面积太小了，比较门外。应该说糖吃的话是装到一个小碟子里面，很精致的，就像西餐的牛排一样，给你切好了，很漂亮的。当小点心吃，当下午茶吃，当零食吃。我这装盒子里不太好看。那天那2位也在说呢，说炸的真好吃，炸的真不错啊。这里面还有盖浇饭，送上去了，还有面。他们家的东西都不贵，不是因为我饿，也不是我在这瞎说的，这大排真好吃。酱还有一个，我吃饱了。这面粉哈没有那么厚，它真的是有肉。他说了精髓。肉多还大，来6个球。特别是他们家这个酱汁，说真的，这个酱汁哈有点番茄酱的味道，但是你看它是醋啊，它黑色的，不知道怎么调的，比番茄酱还好吃。淋上汁之后呢，特别容易下饭，就是淋上酱汁之后非常完美。老板的营业执照就直接挂在墙壁上，食品经营许可证。2块打包。最后一看完了，吃个饱饱的。老看鱼，这12块钱花的。外面下雨了，我们走了。看一下它这个菜单啊，还有炸虾，哎，阿姨还在炸虾，还有鲜肉煎馄饨。地道的上海味道。云南路特色小吃阿宝这个菜单就挂在门外，上面有馄饨呀，有面呀，还有盖浇饭呀。而且价格都很亲民的。你的猪排真的很棒，是吗？哦，是的，谢谢。真的很好吃，谢谢，而且还实惠，外面面粉又少，里面肉多还大。对，是啊。一个猪排吃饱了。是吗？这么厉害，一个猪排吃饱了。你就是阿宝吗？啊，对的。是啊。好了，拿个侬是哪里的厨房？师傅。哦。好了，谢谢你的猪排，再见，再见啊，拜拜。哎，这个阿宝猪排可能是很多人都知道的吧？我刚刚是躲雨，因为下雨正好路过这里，
然后突然也想吃猪排了。我一次都没在他家买过东西，这是第一次。去了就是也是试试看的态度过去的，没想到这个猪排挺实惠的。哎，我这人比较害羞，在人家店里面我还不好意思说话，就跑出来了，离得远了。你看他们家那个，这有一个挡雨的那个红色的那个撑子的那个地方哈，那是还是他家，我就在他旁边。这个地方我还好意思说实话，确实蛮不错的。一个猪排。我说我吃饱了，他还不信的，挺惊讶的。我真吃饱了，我喝了点冰镇的矿泉水，正好吃了个大排，吃的挺饱的。今天晚饭我就不要吃了，现在6点多，晚饭就解决了，12块钱，吃的美美的。